大家好，我是阿罗。今天我们来继续盘点一下我们的柴犬币啊。柴币目前来说呢，属于什么微调的一个阶段啊，微调的一个阶段啊。就是目前来说，就上海政府啊，在几个点2.4个点左右啊。但是在整体来说的话呢，我们的这个大盘呢，比特币的话呢，也是已经开始慢慢回升了啊。未来肯定能回到7万。那随着大饼的上升呢，也会带动我们柴犬币的上升啊。在这边最高的时候呢，这一波最高的时候就已经拉到了，我们看一下啊，财险币呢就是上一波牛市啊，最高的时候呢被拉到了什么位置呢？拉到了40.445的一个位置啊。那么呢，随着大盘的一个在这个腾飞的话呢，也会带动财险币的一个上涨。大家如果有资金的话呢，依然是可以干嘛多囤点财险币。未来我个人觉得它这边还有机会再抹掉一点，变成0.0001，对吧？最少还有10倍左右的一个利润啊。大家如果有资金的话呢，依然可以去干嘛呢？去囤这个财险币啊，财险币。而且目前来说呢，它的一个市值的话呢，也是蛮可以的，反正在这市值也是1035亿啊。再涨个10倍也是1万亿啊，整体来说也不是很多啊，而且它也在不断销毁，对吧？大机构对它的加仓，你看这里，这2万，对吧？都是在加仓啊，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家机构啊，都是在对财险币进行加仓，所以财险币这个币呢是相当不错的一个币的。而且从资讯层面来看呢，财险币呢也是得到了很多人认可，对吧？都希望能涨到1美金，对吧？然后威神的话呢，也在对它进行一个动作，对吧？所以很多新闻呢，对吧？泰人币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币种，当然有资金的话呢，还是给多买一点的，对吧？你看这里，无论是散户啊，还是这个主力，都有在加上柴犬币啊。所以这个币未来的话呢，最少还有10倍左右的一个利润，大家该加仓就加仓，不用担心啊，该买就买啊。另外，我们再来看大盘的行情，大盘呢是看多的啊，比特币呢也是有很多的一个资金的一个流入，对吧？我觉得牛市还会再来的啊，未来的话呢肯定能干到7万啊，甚至是8万，大家有机会该加仓加仓啊。那加上什么币合适呢？阿乐这边呢是有一个社区给到大家啊，这个大家可以进我的一个会员社区，跟着我学习吧啊。社区里面呢，我这边都会有很多优质币的一个推荐啊，大家可以跟着我一块做啊。这里有财神币、狗狗币、Luna C 这些，还有佩佩啊，大家都可以进来跟着我一块做啊。进来以后呢，阿罗这边都会带着大家囤币啊。那怎么进来呢？那很简单，只要私信阿罗，就是阿罗老师的二维码，大家可以扫码加我的一个微信钉钉电报就可以啊。进来以后呢，我这边都会有很多优质币的推荐，还有 K 线给你学习。有一些会员呢跟着我呢也是几十万的挣啊。好了，大家如果想进社区就私信阿我哈。那关于这个柴犬币呢，我就讲那么多。